大家好，我是周文强老师。11月7号到9号，每天晚上的7点半，一定要锁定周老师的直播间，我们会给大家开启3天的 AI 创富训练营。下一个财富浪潮是什么？你想不想知道？2012年，周老师说了，下个财富浪潮就是微商。我不管你是什么行业的，一定要用微商把你的生意再做一遍。当时很多人听了周老师的话，通过微商卖面膜、卖眼罩都能够变成千万富翁。2016年，我又告诉大家，下个财富浪潮是什么？下个财富浪潮，那就是要做播商。很多学生听了我的直播，可以这样讲：2016年做直播的有多少人变成了亿万富翁？你告诉我，太多了，对不对？那2018年以前，我告诉大家一定要学会炒房产，因为房子是中国最好的资产。但是到了2019年，我告诉大家一定要把房子卖掉，因为房地产时代结束了。未来一定要买实物的黄金和白银，那个时候的房价几乎是中国的最高点，那个时候的黄金才200多钱一克。如果你是周老师的学员，你听了，有可能你早都财富自由了，对不对？2021年，我告诉大家 AI 时代已经来临了，这是人类的第4次工业革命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去研究 AI， 做属于自己的数字人。那么就在去年，我的数字人帮我涨粉超过8000万。所以在座的各位，周老师为什么这么火？因为我每一次都能把握住时代浪潮。那下一个时代浪潮是什么呢？2025年英伟达的年会，华人首富华人迅已经说了，下一个数万美金的财富浪潮就是 AI 智能体。所以在座各位，在2年前我就在研究 AI 智能体了。今天我们的周子 AI 就是周老师的分身，他复制了周老师所有的思维路径、所有的智慧、所有的情绪、所有的声音、所有的核心。那以前你要成为周老师产业导师班学员、福布斯学员，才能获得周老师的辅导、周老师的指点。无数人因为获得周老师的指点而实现财富自由。但是接下来你只需要拥有一个周子 AI，一天几块钱就能获得周子 AI 的辅导，仿佛是周老师本人在指导你一样。你想想将会帮助多少人？这就是周老师要干的事儿。为什么要研究周子 AI？ 因为我一个人根本服务不过来，我只能服务一小部分的导师班的学员，而有了周子 AI， 我可以服务我全网所有的粉丝。所以在座的各位，今天周老师做了一个决定，那就是我要把我所有的思维全部复制给周子 AI， 让你可以得到周老师的辅导，而且我要把如何做周子 AI 的方法分享出去，让更多人可以做自己的 AI 智能体。在座各位想象一下啊，你公司3000人，其中有一个销冠，一个人业绩做了企业80%。如果我们复制了销冠的思维路径，把销冠做一个智能体，未来在跟客户聊天做销售的时候，3000员工都不要用自己的思维，就用这个销冠的智能体聊天，会发生什么事情？你公司的业绩会不会翻3000倍？所以在座各位，下一个财富浪潮就是 AI 智能体。未来的明星、未来的 IP、未来的企业家，未来每一个人都需要做一个属于自己的 AI 智能体。这是一个数万亿美金的生意，不是我说的，是华人首富华人迅说的。那你想不想让这个财富浪潮跟你有关系呢？如果想，点击下方链接。